小奇迹，你说你玩，你这么身上这么埋汰呢？你照的，你看你身上。谢谢潘登，谢谢。他来了，是小奇迹，应该身上全是泥，全是土。天天在这儿呢，谢大啤酒，天天，过来，我在这儿。天天来了，天天不让大家担心，我们刚到他就出来了，看到了吧？谢谢，想不到名字啊，谢谢甜甜。现在在吃东西呢啊，我们一会儿喊他。他在吃什么？他在吃小饼干呢。这是甜甜。玩了，你看你身上照的，从哪儿蹭的？小吉吉，你去哪玩了？谢谢紫风铃啊！这是天天。哎，同框了，看到了吗？两个一起看到了吧？谢谢用户603。谢谢咖啡妈妈。行，我们一起看吧，看到了是吧？小奇迹，你去哪玩了？你看你身上的泥。别走啊。哦，拉了青团，哎，那是青团吧？有点看不清，好像是。小奇迹，过来，侄儿，姐，该又打滚了。谢无花果，谢思云姐，我看看能不能让他同框啊。怎么样？两个宝贝同框，哎，这样行了。谢谢彩虹潘子，谢无花果，是不是两个宝贝又同框了？右边的是天天，左边的是小奇迹。谢曹琴，谢志丽姐，谢无花果。谢多多宝，小奇迹呢？哎，谢思云姐，小奇迹下去水池，他水池里没水呀、啊。等一会儿天天吃完了，我们喊他，他再喊天天，让天天吃一会儿东西，先天天吃会儿小饼干。等吃完东西了，我们再喊天天，再跟天天说话啊。谢秋池，好，酸菜收到了，太好。谢谢幽兰。谢谢用户345。谢志理姐，谢谢。谢多多。
直接喷在泥鳅。小奇迹，小奇迹，过来过来，小奇迹，过来过来，这儿。小奇迹，一会儿回去洗澡啊，回去洗澡。你身上的泥土太多了。谢谢用户523，谢谢蜗牛，谢谢 Lucky 奶奶。一会儿回去洗澡啊，看你身上造的。你是去挖矿去了吗？看你身上的泥。看小鸡鸡身上，好像这边看的不清楚是吧？搁这黑黑的，好多泥土。谢飞飞，刚才爬树了，挖煤去了。谢水姐，这个是天天呢、啊，这是天天。谢仙本明，谢谢十四月，谢拉皮奶奶，树桩上玩了半天，滚来滚去的是不？